动坚持真的太过瘾了。蘸芥末酱油绝子。每天分享各种好吃的美食，喜欢吃美食的小伙伴们点个关注吧。你大给我拍个。别这么喝。这太好吃了。最后一口啊！大根，爱吃三文鱼的吃的啥味儿啊？
就是细描不来。切小一点。妈，吃的说不出来啥味儿，我就吃了一块吧。头一次吃东西这么费劲，来个小的。我感觉没有上香虾好吃。看这把根儿。